大家好，我是 Claudia， 今天我要和大家一起来探索超级食物纳豆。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也会分享在家制作纳豆的方法以及怎么吃。纳豆是日本人常吃的一种食物，虽然它有点臭，有点黏，不是每个人都很喜欢吃，但其实纳豆是一种非常健康的超级食物，它的营养价值特别丰富。它每100公克就含了15克的蛋白质，是鸡蛋的2倍，然后富含纳豆激酶，这个东西就是让纳豆有点变黏黏的成分，还有分解酵素、益生素、维生素 K、维生素 B2 等等。总体来说，纳豆比黄豆含有更多种类的营养成分，而且一些研究也证明了它有不少的好处，比如它可以保护心血管。纳豆激酶就像清道夫一样，它可以溶解血栓，让血管畅通，避免各个器官的血管被阻塞，例如脑部和心脏，那进而降低中风和心肌梗塞等疾病的风险。那第二个好处就是它可以促进钙质的吸收。纳豆里面含有很多的钙质，而且它是经过发酵的纳豆，更有助于人体的吸收，所以你吃适当的纳豆，它可以使骨骼更强壮，然后预防骨质流失。第三个好处就是促进消化。纳豆里含有很多的益生菌，那这些益生菌它有助于平衡肠道的细菌，那对肠道健康有益，同时它还可以减少胀气、便秘和腹泻等问题。那好处4的话，就是它可以提升我们免疫功能。里面的益生菌不只对我们的肠道有好处，它还可以增强我们的身体免疫系统，降低病菌侵害的风险。好处5，它可以缓解女性更年期的症状。纳豆对女性健康有很多的好处，除了我们刚才提的优点外，因为纳豆里有很多的大豆异黄酮，这是一种天然的植物雌激素，所以对于进入更年期的女性来说，她适量的吃纳豆可以帮助缓解热潮红、失眠，还有情绪不稳、关节肌肉疼痛等心悸的症状。而且更年期后女性的骨质流失它的速度加快，纳豆中的钙是一个很好食物的来源，它可以帮助降低骨质疏松的风险。接下来我要来示范怎么在家里制作纳豆。那制作纳豆需要以下的步骤。第一个就是我们要来准备黄豆。挑选黄豆就像挑选珠宝一样，我们要选颗粒饱满、色泽均匀、没有杂质的。那在清洗的时候，第一遍可能水会有点黄，别担心，反复的清洗3次左右，直到水变得清澈为止。那步骤2，浸泡黄豆。在清洗好的黄豆放入锅中，加入足够的清水，那浸泡24个小时，让黄豆吸饱水分，那膨胀到原来的2倍大。接下来我们要来煮黄豆。我们要将浸泡好的黄豆放入蒸锅或压力锅中。我这边使用的是压力锅，所以只需要40分钟就可以把黄豆煮熟。煮熟后，将黄豆放入另外一个容器，记得要留一小部分煮过的黄豆水，这是纳豆发酵的重要催化剂。那接着我们要来消毒工具跟容器，将接触纳豆的工具通通要用热水来消毒，这可以防止其他的杂菌影响纳豆的品质。步骤5，我们要来混合纳豆菌跟黄豆，将购买的纳豆菌搅拌均匀，直到形成粘稠的质地，然后再将这个混合物放在蒸熟的黄豆上，加入保存的黄豆水，
然后使用餐巾纸盖在容器上，这样可以防止水滴入纳豆。步骤6：发酵。那将盖好的容器的纳豆放入内锅，设置24个小时的优格模式来进行发酵。那24个小时发酵完后，你会闻到纳豆特有的香气，你会看到上面有粘稠的丝状物，这是纳豆菌辛勤挠豆的结果。那最后我们要来做分装跟保存。现在我们可以将纳豆分装成小容器，那每天可以取一份放在冰箱冷藏。那想吃的时候可以直接配上酱油、海苔、葱花等。除了一般的吃法，我还要分享3个有趣的吃法。首先，你可以试试把纳豆加入炒饭，让饭粒沾上纳豆独特的香气。那其次，你还可以将纳豆搭配面食一起来吃，将纳豆配上泡菜煎饼的组合。今天的视频我会跟大家分享要怎么来做泡菜煎饼。那首先我们要把泡菜剪碎，然后放入泡菜汁、韩式辣椒粉、青葱，还有牛肉高汤粉、糖，然后还有韩式煎饼面粉，还有倒入冰水一起搅拌均匀。那食谱我会放在视频上。那接着我们要来热锅，那你要倒入少许的油，还有奶油，以中小火来煎饼，那煎到两面金黄，这样我们的泡菜煎饼就完成了。那把纳豆放在泡菜煎饼一起吃，这2种发酵的食品搭在一起，它的味道超赞的。那希望你会喜欢这3种的吃法。最后有2点注意事项要跟大家分享。那第一个就是在制作纳豆时，要确保纳豆菌要在37到45度 C 的温度范围内，才能良好的防止。那太多的温度可能会导致发酵缓慢或停滞，或太高的温度也可能导致它的细菌死亡，那影响口感。第2点，纳豆中的纳豆激酶它有溶解血栓的功能，因此如果你是溶血功能不佳，或正在服用抗凝血药物，或者是急要动手术，最好避免使用纳豆，以免产生不良的影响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别忘了按赞和订阅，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纳豆创意料理。那我们下次见。